来看看爸爸来没有？糖怎么那么漂亮？回去了吧？我是谁？表妹洗香香了吧？给老爸带。哇，你看一下，我洗香香了吧？嗯。给爸爸带，给爸爸带。安，快点来。展展今天不叫了是吗？今天没有太阳就不叫了。我们去抓鱼摆漂了吧？那天晚上钓的那几条鱼。对，我们抓回来煮酸菜鱼吃。啊啊！哪里有啊啊？啊啊！哦。这个就是那种少女区啊，现在都有点少。这种鱼现在生蛋了是吧？生蛋了做白切就不好吃。抓鱼。你还想吃白切鸡呀？没有，本来说开那个车吃嘛。哎呦，这小孩还哦。五条。你这桶可能难装哦。不要问头嘛。你去拿完佢嗰啲我又起大黑頭。又是啊。鱼。啥都是啊呢？鱼哦。鱼边边。偷干正。哦，这我也吃。哦呀，马上就开嘴了呀！走回家先，回家消去。哎呀。收起来。不能吃这么多啊！爸爸带你去看鸟哎，你不让他看到我嘛。啊！好，唔用啲同手啊你。好了，我马上了，不用了。喜欢把钱力。你们谁吃啊？你吃吗？拿面啊 ，OK。超辣这个。阿彪呢？彪水饺啊？水饺这个水饺不看了。阿彪水饺啊？啊，你不说那一晚上那个水。ngày có nó có nào đi mới tạm rồi nha. 还是这个开玩笑。OK，叔叔阿姨。OK，叔叔阿姨不好吃啊？不好吃。你们都想吃我的，我只能说不好吃。爸爸吃吗？给吗？对，都不可以啊？那也会说不好吃。干嘛的呀？你苦的。啊？怎么来吃？看看咱俩手差不多。哎呀！哎呦！原来如此，钓个鱼这么值钱。不给玩了。聊一下。一个一人一个啊。怎么说谢谢？要谢谢小姨。啊，要谢谢小姨啊。然后回去以后会学习。啊，回去就可以了看动画片。真的，真屏幕，真的是阿姨，嘟着，真，哎呀，皮卡车就是实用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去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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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爸，为什么拜拜？拜拜。
拜拜，你们回去吧啊，拜拜啊，拜拜，你们回去吧。睡一觉了啊，昨天晚上都没得睡。来，睡，好好睡一觉。我大家做事。找哥哥玩嘛。真的。你去办好了吗？没有。又别动了，别动了。拜拜，下次我们再见。拜拜，跟你们拜拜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你们走吧。我们走吧。拜拜。来，爸爸，拜拜。哦，人家婆在这里了。拜拜，快去啊！妈了，肯定要跟哦。不行啊，这妈不行啊。对，阿婆拜拜，姐姐拜拜。拜拜。拜拜了，回去拜拜啊！有空再过来玩啊。等我回来，我就走路了，你走，拜拜。这个不知不觉又过了几天了，这个时间过得真快啊！准备到年了，这个雨季也多了，怎么感觉又出了1个月了啊？上次我们出去又好几天，今年都是在跑的路上，为了生活，为了更好，是吧？都要跑的，不跑不得的。我们先回去吧，已经到达柳州了啊！我们今天晚上就在柳州，先过夜，然后明天早上，要去保养车，然后再回老家了。哎，干嘛？爸爸，哎，想拿草莓给你，没有了。啊？想拿草莓给你，没有啦。没有啊。他刚刚吃完草莓，跟什么？有给我买唇膏啊？啊？唇膏吗？不是唇膏，那种。哟，还是个大白兔啊！你爸，哟，私房钱少了没有？谢谢爸爸，给爸爸下去。来。有信用到这个哦。想爸爸没有？想没有？啊？想一口爸爸啊。怎么变成花脸猫啦你？今天好多了，今天好多了，这天冷嘛，那个他老是散养嘛。在家里面应该不用穿那么多吧？每天他穿那个穿那个，他这个也不行嘛。会炒这么多菜啊？天上飞的，地上走的，海里游的。沟里面有吗？沟里的还没摸上来，就行行去钓。鸡汤。对，那天那个鸡汤不是说好吃吗？你看，要分给谁？你要送给谁先？这里这份的，你吃看看。自己做的吗？自己做的，手工的。手工的吗？你自己做的，你打扮还可以打包的。对呀，来，穿好。穿鞋先啊。穿鞋。来，你看爸爸有哇。牛轧糖吗？做行业做的不？能加糖吧？看你这么会。今天做了一天就做了32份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吧？你也想吃是吗？哎呀。你说我也有参与的。有参与不？棒棒的啊！所以打包。什么山珍海味都没有这个好吃。知道你们回来了个，二酱讲买菜顺便买回来给你们。搞2个再说。搞2个再说。这是一位朋友给的，他老婆写的。这个吃饱。他老婆写的哦。这莲是吗？哇，那到时候可以贴了哦。他老婆是属。好亮啊，这个字。哦，它是一张一张包好。啊，这个毛笔字。哎呀。这个是可以吗？拜拜了，爸爸吃饭了，我剥虾给你吃啊。那个是粥底火锅。拿粥来做的不？啊？米汤。
样张来吃。喝完没有？喝完去。喝完去，不能沾了。炒那么奇怪的吃法呢？来来来，喝。你爸想灌醉你了。长女说我醉了。喝。还是说我们这种习惯一点。这几天我天天吃面。老是饭了，去杭州天天吃面，好吃。小赖一样啊，你都没有吃一下。他有人经常吃辣椒的更加。喝凉啊。我就可看你那个腊肠的吃没有。来吃我呀！抓到了，抓到了，哎，这吃完了。啊，烧一下。来，我把它一下啊，好不好？哦，你来啊？你知道怎么烧吗？来，爸爸给你烧，好不好？咖啡在哪里？这里吗？来吧。要放辣椒啊？咖啡要放辣椒啊？哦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是吗？哦，好，谢谢。好喝。爸爸这次都没买那个棉，再当棉去，好不好？不用买啦，你说妈妈昨天帮买了一件衣服。是吗？你的新衣服嘞？你刚刚丢哪里去？衣服丢哪里去了？恐龙嘞？丢地上去了，捡起来。这件呢？捡起来，跟爸爸报销就可以了。很大。恐龙他说尾巴摇摇。来，帮我看一下，这么大吗？不大，这是长装，是不短短的。有尾巴连尾巴摇摇。可以了，合适了啊，合适了。明天他可以穿。吃饱饭了，这个又想休息了。今年的这个就是跑外面了，算是结束了。在这个2024年，估计又要更加艰难一点。要不断的坚持，不断的创新了，因为今年确实感觉很难做啊。明年的话又更加难做，所以还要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明年的话，我们可能要做一些就是不一样的吧，就是做那种去全国各地的那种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，反正就有这种想法吧，是那种能帮助的那种各种溯源那种。那行，那我们就先这样吧，咱们下一期再见了啊！这个感觉这个压力越来越大了，没有以前的那种积压了感觉啊。